大家好，我是三个孩子的全职妈妈。那接触排寒已经有八年的时间了。大家好，我是彭静怡，我是在飞碟联播网飞碟产业电台主持的节目。然后我主持节目的关系，所以认识了李碧如医师。我是静涵，我大概是七八年前开始，就是真正开始排寒，但是我认识医师大概已经有快十年的时间。大家好，我姓李，从事业务的工作，执行排寒有七年的时间了。姐姐跟弟弟的年龄大概差两岁，他们几乎每个月固定要去看医生，因为大概就时间很准时，大概月底就都一起感冒，就是觉得说，怎么常常都是在看医生，然后西药也吃得多，家里娘家全部都要放退烧药，就是很担心他发烧。经过我妹妹的介绍，我才认识李医师。可能小时候吃西药太多的关系，所以当初会发现可能晚上也睡不好，那早上一早头就是晕的，对，所以是因为这样才开始在网络上找文章而认识李医师。在日本有很多的医师，包括近藤义勤医师，或者是说像石原结石医师，他们都会想到说，其实把自己的身体保暖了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然后可以增加自己的免疫力。那这个东西是在日本执行，然后也引起非常广大的一片的回响，李碧如医师就带进了中医的医理。好，我今天保暖了，保暖重要在哪里？除了说中西医讲的这一套概念之外，李碧如医师告诉我们说，其实你把身体保暖了，你的经络、你的气血运行都是很顺畅的，基本上你就让自己处于一个很和暖的状态，这是中医的概念，就是气滞血瘀会让我们身体有很多的不舒服，但是气滞血瘀在它真的形成，譬如说像是肿块之前、肿瘤之前，它其实不是真的病，就是比较类似像亚健康的状态，我就是不舒服啊，你要说我怎么样，就回到很像月经来的时候，它跟我们的血液的运行有很大的关系，跟我们身体的水的输布也有很大的关系。那这些你怎么去治它？除了止痛药之外，这个就是排寒保暖最重要的地方，也就是李碧如医师他的治胃病，这就是李碧如医师的东西最珍贵的地方，他会告诉你医理在什么地方，不单单只是说我觉得这样很好，不是这样而已。认识了李医师之后呢，我才知道说，原来我们自己要开始对环境敏感，譬如说这个寒气是怎么对身体产生影响的。所以我开始实践排寒的时候，最明显的就是那时候都穿着长袖长裤嘛，那整个夏天就是大爆汗，而且一天大概要换四五次的衣服。可是很奇怪的是，以前只要遇到这么热的天气，我可能是会觉得很烦躁，可是反而在这个排寒的过程呢，你是可以很平静的顺应，就是身体在做这一些变化，然后我就汗湿了就去换件衣服就好了，那也不会觉得非得要开着冷气依赖它。我觉得这个是重新拿回对身体的掌握，然后你不会去依赖一个就是好现代科技带给你的舒适感，可其实那反而是绑架你。本来是开一整天一整个晚上的冷气，那慢慢的我是不是可以开个两个小时就可以了，那再慢慢的调整到我不用开冷气了，那我就吹电风扇，你本来也许可以吹到头，但是到慢慢你可以变成其实就是感觉有一点点风在循环就可以睡得着了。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去改变的，对，就循序渐进，自己也不会觉得压力很大。冬天其实小朋友就是泡脚，如果没有天天泡，起码就是要隔天泡，那温一定是要用温热的水让它泡出汗来，
你就会感觉它全身已经都有循环过了，那是一个最简单的保养。天气一冷，有时候咳嗽这件事，像去年的话，孩子一咳起来也是会有啊，那个咳嗽就是在排寒的症状嘛。一般要是西医这样子，可能就是感冒要一直喂，可能一个礼拜还咳不完。那我的方法就是吹风机，前胸后背，每天在他咳起来的时候，就是让他这样吹到很暖很暖的时候，让他睡着两天。这种咳嗽他会很密集，可是他的天数会多短到两三天，完全就不拖泥带水。现在最基本的就是说，只要天一冷，帽子围巾是最基本的，就是这个头要保暖，这个围脖一定要围的，不用厚，只要薄薄的有隔着的话。那如果是去卖场的话，那个冷气都超冷的，我都会再多一件衣服或帽 T 给它保护着。那个面生反应的概念有点类似像我们刚刚前头讲到的气滞血瘀，它还不到真的疾病，可是它已经让你不舒服了，堵塞嘛，对不对？你已经有一些的不舒服，那些不舒服它可能外显，譬如说我今天很容易过敏的人，我很容易偏头痛的人，这些都是症状嘛，通通都是嘛。那么我在执行排寒的时候，它可能会再出现，因为面生反应它可以来得很急很凶很猛，会猛到你以为你的重病又来了，然后你会马上再去寻求过去的传统的治疗方式。包括像过敏的人，你发得很凶的时候，医师可能告诉你，你不要担心，你给自己身体一点时间，你忍耐一下，它会过。所以这个也是回到我们在讲说排寒保暖治胃病，你真的在是排寒族，你要面对的就是那个经历，你要经历面生反应，然后到就是经历所谓的好转反应，然后好转反应过了以后，你回到一个比较身体一个持平的状态，那个这个就是起伏吧，一个过程。刚开始大排寒的那个阶段，其实我经历过好几次，像我刚刚讲的流汗是一个，那还有过就是脸整个大过敏，因为皮肤过敏本来就是它会发生在各个位置，那可是女生发生在脸是最痛苦的。然后我那时候是整个接近毁容，就是整个脸又红又肿，然后到处都是那种凸起来的疙瘩，然后也会流组织液，所以其实是蛮可怕的。其实那个过程就是我自己知道说这个是就是要把这些寒气给排出来，我现在不排我什么时候呢？所以那几个月是真的有一点痛苦，但是会愿意忍耐，因为你会知道说终于有这个机会，不需要再去仰赖什么类固醇啊或是皮肤科啊这样子。对，如果可以让他走过这个流程，你就可以轻轻松松的生活，我也觉得蛮愿意的。我觉得是要不停的跟自己对话，然后也看医师的医案，因为医师他临床经验很多，所以他会收集很多病患各式各样的就是资讯，那其实大家也会把自己的反应说出来，你就会发现自己没有那么孤单，然后也许这个流程你过了，你就是心性上也会有一点提升。经过那段期间的排寒之后，身体整个状况好了很多，那这四年左右的时间我们家就都没有再看医生，那现在鼻子也是通的，因为以前大概就只有一边的鼻子是可以呼吸的。那我相信很多过敏的读者应该也会有这样的一个困扰，那我觉得这真的是很大的收获，鼻子通了，然后气喘也好了。对，也不用担心，以前很小的时候医生告诉我的，你这个气喘不是好哦，等到你可能四五十岁，你的抵抗力变差的时候它就回来了。对，那我现在也不用去担心这个问题了。真正如果体质调到一个平衡，其实它不是怕冷也不是怕热，它是一个平衡点。如果说以我自己错误的对待身体三十多年，然后可是我可能花个几个月的时间，我觉得很值得，因为至少我不用担心就是这个东西一直困扰着我一辈子。透过医师的书，其实大家也可以清楚的知道这个脉络，给自己一个自己疗愈自己的机会。你比如医师他提升，他不是要告诉你说我是神医，我给你什么药然后你身体从此全好，他不是，他是告诉你说你怎么样回到自己身体的机制，让自己的身体养起来，
就是你养自己的正气嘛，包括他之前在 COVID-19 在二三月那时候很严峻的时候，他也是告诉大家，其实你本身把自己的正气养起来，然后再来你就不怕邪气啊，就是回到现代人我们一般人做得到的，我不用到山里求仙或是找老师，很简单，保暖就是一味药，它是任何人任何时候都可以直接上手的一个方法，这是我觉得最好的。然后这个上手之后，就是你开始就很像我们在 shopping 买东西，一个东西好好吃，然后你可能就会想吃，然后再你就去了解它怎么做，那就是书的功劳贡献。然后透过书，他会慢慢的等于是跟自己沟通，也是李碧如医师慢慢跟大家沟通。其实一个医师要花时间去爬格子，我觉得这一点是不容易的事。看病人比较快，这也是很实际的，终究是他的工作，对不对？但是他不是，他花更多时间在爬格子。书写是因为要跟更多的病人，未来可能潜在的病人做沟通。